就话变我向你时，眼泪一串十二三。我点解要选着呢件衫？就系因为我觉得咧，第一百场，我自然觉得自己好似皇帝咁啊！你哋会唔会觉得系啊？你知唔知点解我会系变咗？知唔知点解我会系变咗皇帝咁啊？咪就系因为你有咁多神子咯、啊！我真系估唔到点解会喺我生命里边咧有咁多人会支持我。只想隔多一些新鲜空气，要试试独自天际飞。过去多少风波，抬头再也不理。风波中急弯中崎岖千里，也试过到半夜感动悲，气氛里流泪，但傲气总不死。我也确信每一关轻跨过都必须运气，然而谁人谁人会知，真正幸运是认识你。每次教我信心增加千倍，完全因为你。对你的爱意满于空气，我永远记得你。我并不知道在以往现场一万二千人里面看过我几多次的演唱会。如果你哋仲記得嘅，上一次演唱會我曾經喺呢度講過，如果落雨有冇人幫我擔遮？喺呢三年裏面已經印證咗，你哋係講得出，做得到。多謝。我也確信每一關輕跨過都必須運氣。然而谁人谁人会知，真正幸运是认识你。每次教我信心增加千倍，完全因为你。对你的爱意满于空气，我永远永远记得你。这个是一个殉众的要求。我在网上看到有很多人想看我这个大隻佬今天专登在这里做给大家看。其实我做了电影这么多年，我看到很多很多由小小个个开始看我到现在你们这么大个，你哋仍然係完全唔需要回顧咁樣繼續支持我。我係衷心咁多謝你哋。有好多人問我點解咁辛苦拍下戲、拍下廣告，咁咪揾到錢囉，使乜咁辛苦做演唱會呀？我只係想話俾大家聽，如果不是做演唱会，我见不到十几万人，我不可以亲口地向你们多谢。多谢。希望每一位坐在这里的朋友，如果你的朋友也是支持我的，帮我快去跟他们讲声多谢。因为其实在这么多年里面，我真的不知道说什么好。
歌迷影迷，我已经觉得好好啊。但我估唔到咧，有好多传媒嘅朋友，佢一样咁喜欢我，一样咁想我，多谢你們。所以我知道，我要俾心机做。无论好与唔好，我都系尽咗力。多谢晒。我寫了一首歌，這首歌並不是因為我要講些什麼，我只是覺得有了你們，有多少個影帝都沒用，有你們得到，多謝。问到我早已是两楷影帝，用每一个表情使你都被猜，控制了观众最弱小的心灵，去令一切多么璀璨。问到我面对爱与互交替，到底怎有可能声势叹天梯，看见记者反问没半句无礼，冷静的说一一解答各位，能演一切好东西，无论气氛再小都花却了心计，为了干活用半世，没有一秒浪费，活着是沉迷，从来没有可去享受美丽，身边的一切，盼望一日，我想感觉的嘢是一瞬间的，咁几日落嚟，我都觉得，我发觉，其实以前我真系觉得演唱会我唔知点解啲人喊。我记得我系第一年演唱会，有个我歌迷唔小心喺上高跌咗落嚟，咁就我谂你都会睇到，每一日我都会去拜拜，即系我做演唱会嘅时候。我记得除了那次他刚刚过身，我是最后一场的时候我喊过之外，在我演唱会我基本上是从来都没喊过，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我只是发觉当我喊了之后，我发觉好像很多人不辛苦过我，即我收到很多 email 啊，或者在演唱會的期間，佢哋遞啲信俾我啊，喺門口啊，喺酒店啊，佢哋俾啲信我都，即係佢哋傷心過我，但係我冇理由係帶傷心俾佢哋，我應該帶歡樂嘅。咁啊，唔知點解慢慢調整咗個心，但係我到而家我揾唔到
我自己都找不到原因，不知道为什么。能演一切好东西，无论气氛再小都花却了心计，为了干没用半世，没有一秒浪费，活着是沉迷，从来没有好去享受美丽。一人麻木了座，影圈现世，多谢。无需多担心重伤，无需多担心画上死相，人无需这样事事要睇咗我二十几年公开，大家好似从来冇嫌弃过我，无论我啲皮肤几咁皱，无论我的头发几咁短，大家都好似照单全收。尤其是我见到每一位朋友，他们好似个面孔话俾我听，你唔使报答我噶，我净系支持你就够啦。我真系觉得衷心咁样多谢你。但是如果你们有留意报纸，早一排好像在演唱会里面自己做了一些不释放的行为，我不知道我为什么会喊，但是我想是因为我真的被你们感动。我不知道上高的朋友听不听到，每一位朋友都用尽你的心机，希望支持我做完这个演唱会。我在这里告诉大家，我喊不是因为我身体有什么问题，不是因为我工作遇到什么困难，我只是想告诉你我感动。无需被观众拍掌，无需被观众敬仰，无需逼观众无情情心痒，能摇动他的心窗，随时可再次登场，要永远发亮，求专心的唱，无需多追究报偿，无需多追究方向，无需多追究如何能怎么可永远获奖，不必动用心细意参详，我太幸运为你一生都可献出。有你在，令我可轻松地去唱。